本期拆台 V 型4缸的闪600发动机。我跟大家一样，也都好奇这个钱江的 V 型4缸的发动机怎么样。这是它的节气门，大家可以欣赏一下。V4 的节气门看起来要显得复杂一点。这个东西呢，里面装的是节温器。说实话，我当时都没想到钱江能出 V4 的发动机，所以兴趣也大。看这个电压线圈，跟自家的750是通用的。大家看看上面750 GS 杠 I 是吧？这台发动机呢，也是我们厂家讹来的，是量产的机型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看，因为我早晚能拆到用户手里的发动机，也就是说早晚会形成对比的。好，看一下这个缸头，每个缸头是双凸轮8气门，两个加在一起就是4凸轮16气门。所以我是始终感觉 V4 比直4更复杂。哦，对了，看看它的实龟链啊，跟赛800一样啊，用的是日本的 DRD 的。再转过来看看前面那个缸，都是 DRD 的啊。所以这个 V4 小链条长了，你可得花双倍的钱了啊。我认为啊，从发动机的角度，闪6应该卖的比赛800要贵啊。大家费解吗？包括我都比较费解。话说当时我看到这个闪600的外观，我个人感觉还挺好的啊。看一下凸轮轴啊。常规材质的凸轮轴，这俩凸轮轴也不能乱装，跟后面那个缸的凸轮轴是不通用的。乱装的话，这个进气口啊就变成了排气口，然后排气口就变成了进气口，然后他们俩的凸轮轴压盖也不能乱装，装错这俩凸轮轴就直接不转了。不是这4个啊，所以说 V4 的维修工序要稍微复杂一点，自然而然它的工时会上去啊。看一下这个气门，然后看一下这个缸啊，不是电镀陶瓷缸啊，能吸上去，用的是铸铁的钢套。当然，这个巡航车的发动机也没必要，它本来就不是性能发动机，这种用途的发动机它不会上锻造件的，主打一个够用实用，所以厂家都会根据发动机的用途来决定发动机的用料。对了，刚刚帮你看活塞了，这黑乎乎的活塞把它清洗一下，这样能看出来活塞的顶部没做工艺处理，因为赛800表面做了微护氧化，这个呢是没做的，估计是考虑了热效率。转过来大家看一下啊，是不是90度的 V 型4缸发动机，很直观啊。钱江这密封垫应该是换了，我记得我在摩博会的时候看到这个垫子是绿色的，但是这个机器打开呢，大家看一下，改成这种灰色的了，说是为了进一步提升它的密封性。因为我之前吐槽过这个闪600的离合盖垫，大家可以看看我之前摩博会发的视频，来看一下离合这边的结构啊，是不是齿轮比较多？这个呢是超越离合器，这边是过桥齿，它这个马达呢在这边，就是在这个底下。然后它的离合呢，用的是滑动离合，我看的样子应该也是钱江自己做的。你要是单论制造能力啊，钱江是真的强。曲轴连杆离合现在全自己做。我听说箱体的压铸他们也能搞，所以在配件功用这一块，钱江应该比别的品牌要投入的多。离合看一圈下来，基本上能确定就是他们自己做的。看一下它的离合片，离合片应该是外购的，是纸基离合片，大排量都得上纸基离合片，不然用不住。拆掉它的超越离合器给大家看一下，挺迷你的啊。这玩意又叫单向器，电启动就靠它了。平时所说的启动打滑，就是这玩意出问题了，就会出现这种情况啊。看一下它的主驱动齿，钱江直接给你上了错齿，这基本上后面不用花钱去改装了吧？这玩意能让发动机声音更好听一些。拆掉离合大鼓，这个也是钱江自己做的。应该说整套离合除了离合片都是钱江自己做的。来，赛600的车主们看过来。你们担心的链条打箱体的来，你看这个闪600完全不用担心啊，它自带链条导向板，好像还有一定的弹性，按这里就是感觉紧绷绷的。没办法啊，人家这个算是新款啊。哎呦，这个万万没想到啊，钱江给你用上了进口的 NTN 轴承，之前一直8环的，来瞅一瞅，这比赛800用的都好。从车主的角度啊，也确实希望钱江把产品给做认真，给做好，也是应该把产品做好，提升一下口碑了。而且呢，明年后年钱江也会上数字化生产线，到时候呢，我去蹭一波线啊，拍出来给大家瞅一瞅。国产厂家想进步，这个想法就很好。最怕的就是厂家没有上进心，不是一直说钱江线上挨骂没停过，现实销量没输过嘛？这个希望钱江以后把这个骂字变成夸，当然要靠钱江自己争气啊。大家看这个螺丝是不是本里本气的？对了，这个发动机也是参考本田来的，我个人就感觉跟那个本田的 V4 750很像，不知道我感觉错没？要是错了的话，替我纠正一下啊！好，翻开曲轴箱了，看一下它的曲轴瓦，用的是日本大同的，这是进口的瓦片，跟大贸车的曲轴瓦是一样的材质。这个瓦片我之前买过，大家看一下4V61，就是这个闪600发动机，我是买来修这个 CBR 650的，跟拆的这个瓦片是一模一样的，给大家看一下啊。
所以说没搞特殊，标标准准的量产机。拿下它的主轴，再拆掉它的副轴，这是一个皮带传动啊。然后这个轴承呢也是日本的贴的，但是角度不太好拍。来看一下这个曲轴，根据这里呢，我们能判定它是锻打的曲轴。现在一般摩托车的曲轴都是这种加工工艺。拆掉连杆，看看它的连杆瓦。这个连杆瓦的瓦片呢，就是灰色的含铅，这就跟大贸车的瓦片是同样材质的了。毕竟国内的日本大同的瓦片，它表面都镀锡发白，所以这种瓦片我认为是比那种要好的。拆一下它的活塞，活塞的裙部呢是刷了石墨，这种工艺一般看起来都是正挺的活塞。看一下标志是 NY 没错，正挺的。这连杆这样看又是钱江自己做的了。这活塞顶上像是专门抹的什么东西啊，油乎乎的，这机台也不正样。把它洗掉，看一下活塞环，活塞环用的是东亚的 PVD 工艺的活塞环，也可以。好了，这个发动机就拆完了，总体来说还是不错的啊。你让我说缺点我也没办法说，因为这个车我也从来没骑过。用料角度，这发动机确实还不错，缺点就是 V4 的维修工时费会比较贵。我也知道你们下一步想让我干啥，赛911发动机对不对？摩博会溜到钱江展台，有发动机的地方，我顺着味儿就找来了。这个是U1800，贝纳利752的扩缸机。啊，不对，缸没扩的是行程。这玩意要是烧机油了，你可以把752的活塞环拿过来用，一样的啊。这个是肖650 V 型双缸，这个车卖的好像不是太好，参数就不说了，直接告诉你，这个发动机仿的是铃木的 DL650 的。优秀 DL650有配件了，兄弟们。本次的主角赛800的发动机，这个是本田的650改了行程。缸径呢还是67，由于本田650发动机的表现不是太优秀，所以说你也不能指望它比本田650的制动更优秀。据说钱江对这款发动机也是非常重视，有谁骑到车的把这个制动给反馈一下呗，就试试5、6、7千转这样的吧。很多人说想看着赛800的拆机视频，我努力，但是这玩意要求不能太高，因为本田650用料就不咋地。只要它稳定就好了。再来看看这个911发动机，到现在不知道它该叫赛900还是叫赛1000。摩博会我从别的厂家展台打听得知，这台911用的是铝合金气缸，做了电镀的陶瓷层，所以这款机器的用料就有看头了。来看个细节，用的是浮胶密封件镀的，浮胶更耐高温，挺好。川崎大牛这里鼓个包 ，CBR1000这里也鼓个包，因为它里面装的是平衡轴。但是奥古斯塔的911，它鼓个包，那完全就是鼓个包，它里面没有平衡轴的，就是不知钱江能不能把它加进去。都知道我对三缸感兴趣，但是我对这玩意三缸是真提不起来兴趣，可能是因为它做的太优秀了。这里是它的平衡轴，三缸机必有的一个东西啊。这玩意要是烧机油了，换活塞环，我偷偷告诉你们啊，752的活塞环拿过来直接用。这个是闪600的发动机，这个机器是仿制本田 V4 的，应该是个展示机，这里面是空的。这台机器是68匹马力，最大扭矩54。我个人不太理解这个 V4， 你说 V4 吧，没有直四声音好听。你要说它为了低扭吧，它又没有三缸的强。国外的厂商已经很少用 V4 了，现在应该就2家在用吧。不过这个闪600的外观确实不错，挺好看的。这个就是钱江的702发动机，这个就是川崎的650，扩了行程出来的。我这么跟你说吧，楚留香700的曲轴拉了，它曲轴贵，怎么办呢？就用这个钱江的702的曲轴，正好。你们说这款机器钱江跟春风到底谁超了谁？这台发动机就不用多做介绍了。闪300的，这个是赛450的，仿的是川崎忍者400的发动机，也是不改缸径，只改行程。之前他们发布会搞错了啊，这个不是270度的，是180度的曲轴。这机器我们拆车厂也有一台，等价格谈好了拿出来拆给你们看。这个是赛150的发动机，这个是单缸300的，这里有个赛600的演示机，这玩意我都不知道拆过多少个了。但是这个发动机的固定架倒是不错，我是看中了。